赵建志，青岛农村园机器是吧？你这个破机器是吧？要装啊！这几个大字要咱们拼音走走。你说了，别人一听到了，咱们说话都能听得到。哦，那你自己说了这几句话还不能说了是吧？搞得可以的，还好。这个效率这个快，昨天晚上磨了8吨。啊。你这个机器好。是吧？是这样说。再给帮忙介绍一下。可以啊。我给你卖几台这个东西。我们飞厂那里有